这个是旧的，从圆筒上拆下来的。那这个是我新买的轴心。那我有发现它的差别，这是旧的轴心，他发现它那个金属棒啊，跟那个扇叶，它其实有公差，应该是磨到有变形了。它会这样子，我看怎么拍，它会晃。我这样拍应该看得出来，它这地方会晃，那个地方会晃。那我猜它可能是晃的时候出现的咔声。那这边稍微会晃，它是全新的，我刚刚有试了一下，全新的，它这边很紧，它不会晃。那反面也是一样，那看装了之后会不会改善？然后这轴心的部分啊，全新的摸起来是光滑的，但是我的旧的它摸起来就是感觉被磨掉，它有那种凹下去的痕迹，但是我猜这应该是磨掉了啦，因为它这边很明显的一个痕迹在这边，那它可能被磨变瘦了，所以它就会有间隙。然后你装上去试试看，它会有咔啦咔啦声。